大家好，我是陈琳。每年呢，到了这个升学考试或者是求职季的时候呢，就会有很多很多人开始烦恼，哇，我又要写自传，然后写自传写不出来啊，那最后想不出来，就只好开始从自己小时候当过班长，一直写到高中哦，拿个什么奖之类的，这样子其实是很无趣的，他也不能帮助你拿到什么，你的那个自传哦，到头来就会变成躺在碎纸机里面的碎纸而已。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谈谈到底自传是什么东西，怎么样写自传才是最好的自传啊。开始之前记得要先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铃铛，打开通知，我们就开始啦。这个自传啊，其实它是一种行销文案，它行销你自己，让你的老板或者是上司或者是教授愿意接见你这个人、哦、然后让你来面试。所以自传呢，其实你不需要写太多东西，它只要去强调你为什么适合来到这个地方，以及突出你的优点就可以了。你一定想说，可是自传不是要介绍我自己吗？来，你去看一下那些卖东西的文案，比如说这个卖房子的，他会说什么？河景第一排，山海湾，你看他马上就告诉你啊，他的优点是什么？河景第一排，他不会告诉你一坪50万，总共5层，然后每间有30坪，他不会把这些东西写在文案里，因为那些是细节，那种东西可以等你不小心被这个河景第一排骗进他的那个收屋中心的时候，他再来告诉你。所以呢，他只要告诉你他是什么河景第一排，你就会去了。所以呢，他不需要告诉你太多的东西，他只要告诉你五铁共构都会中心，那你就会去了。所以你要记得，写自传的时候就跟这种事情一样，你要把你最强的那一面，最好的那件事情，用100字把它写出来。所以你现在就可以开始练习了。如果今天呢，有人问你说，哎，小明啊，你的优点是什么呢？你为什么想要来我们公司呢？请用1分钟的时间说明，你能不能说明？如果你能够在1分钟之内把这件事情说完成，哎，那其实你的自传就把你刚刚1分钟讲的东西写成逐字稿就可以了。可是最大的问题是，大部分的人都无法做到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先来想想，怎么样准备自己自传的故事呢？很简单，第一个，你先想一下哈，你现在要考的是什么系或者什么公司？我们就以学系来说好了。今天呢，你想要考的系是什么？台大经济系，那你这个时候要做什么？你要先去了解，了解一下台大经济系它是一个什么样的系，你要非常非常的了解它，这些资讯都可以在官网上看到。你如果认真的去看，就会发现台大经济系并不像你想象的，它是什么，教你怎么炒股票啊，这些都不是。如果你在自传里面写这个，我可以说你应该会进不了，因为它根本不是不符合这个学系的核心思想。你如果去看它的官网，就会发现哦，原来台大经济系认为自己是一个训练学生逻辑的地方，它是为学生未来有良好的出路做准备的非常扎实学科理论基础的科系。原来经济系的教授是这么想的。于是你把这些东西看完之后，你大概就可以抓到一个方向。什么方向？你就知道你必须要在你的自传里面展现你是一个对逻辑非常有概念，而且你非常了解这经济原理。你不需要说你很会炒股票，你要说很懂得这个经济原理，并且我能够把它活用在我的生活里。这个时候你就会遇到第二个问题啊，可是我的人生真的就跟这经济系的这些经济原理没什么关系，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呢，我们在自传里面其实是要写故事，而这个故事呢，必须把你的人格特质以及经济系的这个特质把它紧密的结合在一起，让看的人呢都会说一声，哦，你是经济好儿郎，你就该读经济系。可是呢，偏偏你的人生就是没有这样的故事啊，那怎么办？这个时候你要好好的回想思考一下，你小时候会不会跟杂货店的老板杀价啊？你怎么杀价的啦？你是跟他说，老板你要便宜一点呢？还是你会跟他说，老板，我的这个需求是这个样子，你的售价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两个交叉的时候呢，你就应该要这样卖我。当然这是有点离谱啦，但是我当年自传怎么写？我当年是写呢，每一年呢，男校
的这原油会营业额都很差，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因为呢，这些男生呢跑去女校就会疯狂的买，疯狂的买。女校哪怕是卖个巴拉哦，都可以赚个10000多块。可是男校就很惨哦，男校不管怎么样，营业额都突破不了10000。所以呢，那个时候啊，我就做了一件事情，叫做差别取价。我把它写在我的自传里，我自传里真的这么写，我说我在原油会上非常成功的应用了差别取价的原理，对那些带着女朋友来的高中生卖他比较贵的娃娃，然后呢，那些想要送人家娃娃的人呢，就是还没有女朋友的，卖他便宜一点，用这种方式清空我们所有的库存，让我们的营业额超过10000块。哈，我就用这种方式来说明，你看我多么适合读经济系啊，而且我真的把这些经济原理我曾经在书上看过，我自己学过的，把它应用在我的日常生活中。所以教授你看我是不是真的很适合读经济系，选我选我。所以呢，自传就是这样的东西，你不要在里面写一些流水账，什么我小学当过班长啦、我国中的时候当过小市长啊，到了高中的时候、什么成绩都很好，这些都不重要。因为呢，你要知道一件事情，谁负责看自传呢？通常有两个人，第一个是助教，第二个是教授。而助教在看自传的时候呢，通常他的时间有限，尤其是比较明星的学校、明星科系，他看的自传那是多如牛毛啊，所以他其实没有太多的时间去看你的故事，他必须怎样，先看你的成绩，因为这很重要，就是什么学测成绩啊，这些先帮你筛选过，筛选完之后看一下哦，你有什么证书，有什么证书呢，把这些分数加总之后再看一下你的自传。如果你这个时候呢，在这个助教已经觉得心里很烦的时候，你又在前面写我从小出生在一个温暖的家庭，那是不是很无聊？所以你千万不可以这样，你一开始呢就要把你那个最傲人的事迹跟这个系所跟这家公司最有关的那个事迹把它写在最前面，然后人家一看就会觉得听你在胡乱，但是在他的心里就留下印象了。所以呢，我在我的自传前面就写了说，我从小就非常擅长把经济原理应用在我的生活之中，因为我妈妈是个商人，所以我对这个商业以及市场的脉动非常有兴趣。我就这么写了，看得很虎烂，可是效果非常良好，因为我后来就进去了嘛。但是呢，这时候你一定又会遇到另外一个问题，可是我的人生就是真的没有这些东西怎么办呢？其实有一部日本电影很有趣，它叫做在恒河里游泳。这部电影呢，那个女主角呢，她要去面试一家公司的时候，她的人生就是像很多人说的，我的人生真的没有什么有趣的事迹。所以那个时候她就想了一件事情，就说有，我有在恒河里游过泳，那恒河在哪里？在印度，那是印度的圣河哦。那她说我在那里游过泳，可是问题是她没有照片啊，所以她就赶紧跑去印度，然后去恒河游泳。那这个过程就遇到很多很好笑的事情啊，堪称日本版的人在囧途。然后呢，他最后就在自传里面写了我在恒河里游泳。可是呢，你一定会想啊，我今天要读经济系，那跟恒河有什么关系呢？这个就是看你怎么包装啦、很多那些明明不是河景第一排的房子，它也叫河景第一排啊，离那个捷运站有够远的，它也叫五铁共构啊。你知道我在看到很多那房子啊，在延平北路啊、台北的延平北路，那个离火车站有够远的，那走过去至少要15分钟，结果它也说什么五铁共构河景第一排。你是在淡水河旁边附近没错，可是你这房家里也看不到河，离五铁共构也远得不得了，可是人家就这么写啊。那我不是要教大家说谎，而是你要从生活中的每一个经历，你的经验中去找出跟你现在要去面试的这个系所有关的那么一丁点的小事情。比如说你就真的去过恒河游泳，那就表示怎样，你去过印度嘛。那你去印度的时候一定发现印度的贫富悬殊非常的大，穷人很多，有钱人也非常多。那么在这过程中，你在这恒河游泳的过程中，你有没有发现一些什么经济的现象啊？你有没有在这里发现哇，印度的经济真的很不可思议，并且你做了一些评论啊，或者是带给你人生什么样的
改变啊之类的，这些你都可以把它包装成一个故事，这样子就会是一个很好的自传。当这个要看自传的人看到这个的时候，就会想，哇，这个孩子不简单，他去恒河游泳居然还会顺便观察印度的经济啊，那不然我们就让他来面试一下吧。所以呢，这个自传呢，其实它很重要，但也不是很重要。它重要的呢，是你必须要靠着这个自传博得对方的注意，并且愿意让你来他这里面试。但它也不重要，因为他们根本不会仔细的把它看完，除非里面的故事写得非常不可思议，他才有可能把它看完。至于这个自传，我们包装好了，并且放出去之后，而且顺利的拿到这个面试的门票之后，我们该怎么准备这个面试，而这个自传在这面试里又可以带来什么样的帮助呢？我们就之后再来谈吧。最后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打开铃铛，打开通知。那有什么问题记得直接下面留言，我们再来讨论，然后按赞加分享咯。我是陈琳，我们明天见，拜拜。